信这些外部专家，还是相信正在选举的民进党？国民党桃园市长候选人张善政爆出过去在宏基主持的3年研究报告涉嫌抄袭，事隔3个多礼拜，终于开记者会说明。这3份1000多页，还有不知道多少还没公开。这一小部分的文件里面，又所谓有问题的，更是其中更小的部分。所以比例原则，大家觉得说，他们就是在鸡蛋里挑骨头。我的竞选对手一开始说根本就没有保密条款，大家看到。有白纸黑字。张善政指出，当初不开记者会，完全碍于保密条款。如今农委会已经说明没有保密条件，张善政也喊话农委会公开当初宏基的提案建议书。我们今天会正式的发函给农委会，请他公开这计划里面所有的文件，还有经费预算跟报支的资讯。你如果不赶快公开，就会让外界以为农委会你真的是在帮民进党做选举的打手。不过，张善政爆出抄袭后，原本传出9月6号就要开记者会，但没下文。19号，张善政原定要举行，遇到地震甚严，直到21号才开，态度转变，也让对手郑运鹏不以为意。开的这个说明会是千呼万唤始出来，他们都用很便宜行事的方式，那不引述来源，或者说隐瞒了一些部分的资料，或者前后对调。然后就可以当做他们的报告案来向政府请款，用这种推拖拉的方式。一句话说有保密条款，那或者他还有什么难言之隐，那就想要混掉。大家不要变成民进党要去哄骗的傻瓜。张善政再指控民进党抹黑，要求农委会公开其他保密资料，但迟来的记者会能不能洗刷抄袭疑云，就看民众买不买单。3立黄大方郑海中报道。